大家好，欢迎收看本期的澳股美股直通车，我是分析师 Coco。 今天是2020年1月2日，那转眼啊已经到了2020年，我们的节目呢已经做到了第三期。在前两期的节目中，我们介绍了四只澳洲大盘股中的超跌股，值得你关注的这几只股票分别是 LYC、 SBM、 AMP 和 CGC。那么幸运的是，在过去的短短2到3周的时间里呢，这四只股票也分别有了不同程度的上涨。其中呢 ，CGC 从2周前的2.47块小幅上涨3%，目前的价格是2.56块。AMP 啊，从我们10月底开始推荐的价格1.78块开始，已经上涨了这个9.5%，到了目前的价格是1.95块。LYC 呢，也从2.13块的价格一度冲高到了2.6块，涨幅超过了20%，目前呢回落到了2.35块的价格。SBM 嘛，也是从2周前的2.47块一路攀升到了目前的2.75块，涨幅也达到了11%。那不知道看完前两期节目的你们有没有抓住这些机会呢？那在2020年里，我也希望啊能给大家带来更多更好的关于投资澳股和美股的资讯。那作为新年的这个第一期的节目啊，今天也将延续上两期的主题，值得你关注的超跌股。但是呢，今天的主题啊，我们从这个澳洲的大盘股转向了美国的大盘股，也是值得你关注的这些超跌股。那首先第一只股票是我们大家耳熟能详的这个美国快餐连锁店麦当劳，股票代码 MCD。那么在 Go Markets 的这个客户啊，在上个月呢已经收到了我们这个分析师发出的一份我们团队整理出来的2020年投资机会盘点。那当时麦当劳的价格是194美金，目前呢已经达到了200美金。那为什么响当当的麦当劳也是值得我们关注的超跌股呢？麦当劳啊，在全球化的今天，金拱门的标志呢也已经遍布了全球大大小小的城市。那像可口可乐一样，麦当劳啊最值钱的当然并不是说是它炸薯条啊，或者是说是卖汉堡的这些配方，而是呢麦当劳的这个品牌，它的品牌的价值呢是没有办法用金钱衡量的。那麦当劳在2019年8月的时候，股价最高是220美金，但是随后啊，在短短的2个多月的时间里，股价也是下跌超过了15%，最低达到了186美金。主要原因呢是受9月底公布的第三季度的业绩影响，由于送餐服务等投资导致的经营成本的增加，也导致了麦当劳收入下跌到了54.31亿美元，略低于市场预期的54.9亿美元。每股盈利呢也跌到了2.11块，略低于市场预期的2.21块，是2年来啊首次季度表现不及预期的。但是呢，雪上加霜的是，麦当劳的 CEO Steven Easterbrook 又在11月份的时候被爆出与公司员工的不当亲密关系，被公司啊这个当场解雇。那 Steven Easterbrook 呢，于2015年3月起担任麦当劳的首席执行官。那我们看到，在他任职期间啊，麦当劳的股价几乎是翻了一倍。从当时的90多美金一路上涨了到了这个200美金。我们能够看到的是，麦当劳啊，从1980年上市以来，股价也是不断创新高。假设我们从它上市的那一年投入10000的话，那到现在是多少钱呢？我们来看一下，是7933万元。那平均年回报是达到了25%。那也很多人也会说，股票上涨是因为通货膨胀，物价也会飞涨。那我们这里做一个简单的假设好了，假如啊，在1980年有一个18岁的这个青年，他去麦当劳打工，当时呢，我们看一下美国的最低工资是多少呢？差不多是2美金多，不到3美金一个小时。那我们就算3美金好了。我们再来看今年啊，美国的这个数据，它的这个美国最低的工资标准呢是在7.25块，也就是说啊，在过去的40年当中，尽管物价飞涨，但是美国的工资标准呢是上涨了差不多2倍多，不到3倍的这样子的一个数据。但是呢，麦当劳的股价却能从当时的每股3美金左右上涨到了现在的200美金，接近70倍的一个涨幅。那如果我们说当时的这个打工的青年啊，他有一些金融投资的意识，把每小时赚的3美金呢去这个买当时同样也是3美金的这个麦当劳的股票，那到现在我相信这个青年啊在投
资股票当中所获得的收益远远高于他现在工作中的这个收益，这个呢就是我们说的资本的力量。那我们说回麦当劳本身好了，很多人说麦当劳啊，不就是个卖汉堡的吗？能有什么价值创造？无非就是卖卖汉堡，卖卖薯条。但是呢，我们值得一提的是啊，这个麦当劳它也是做商业地产的，因为麦当劳本身啊，它有非常强的一个流量，它每开一家门店呢，它附近的这个人群或者说这个车流也会相应的增大。那他在开一家的门店同时呢，也会战略性的跟某一些地产开发公司共同投资开发他所在门店的区域附近的一些商业物业，那么这个是非常好的一个这个长期以来投资的策略。那除开我们刚刚提到的这个，他在全球各地呀，也根据了当地的文化和饮食习惯来做出了这个门店或者说口味上的这个调整。他对于新科技变更的这个适应能力呢也是非常快。我相信啊，我们现在去麦当劳门店里面，更多的我们能够看到是自动点餐机。那麦当劳也是现在对于它的这个配餐当中，也是使用了非常多的机器人配餐员，都是大大降低了企业的人工成本。所以我相信目前呢，这个影响对于麦当劳来说都是暂时的。相信这位这个快餐霸主能够在接下来的一年到两年当中会有不错的一个表现。那另外一只跟大家要介绍的这个美国的超跌股啊，大家一听可能是有一些一头雾水，但是我说起一个游戏，你们肯定会恍然大悟，是这个糖果传奇 Candy Crush， 公司名字是动视暴雪，股票代码 AVTI。那这只股票呢，我是在两周之前的 3CW 的这个广播电台中，关于能让人上瘾的投资当中有介绍过。从火锅爆火的现象呢，也是分析了几个让人上瘾的消费产品和它背后的公司股票，就像是做咖啡但是让白领上瘾的这个星巴克，或者是做化妆品让女人上瘾的这个雅诗兰黛，和刚刚说的这个这只啊做游戏让男人上瘾的这个动视暴雪。那目前呢，这个公司旗下制作的这个游戏，除了刚刚所说的 Candy Crush， 还有像是魔兽世界、使命召唤、变形金刚、蜘蛛侠、星际争霸、雷神之锤、守望先锋等等。那从公司的财报来看，它每年的销售利润啊也是逐年增加，但是呢，因为受到去年上线的这个守望先锋啊销售数据不及预期的一个影响，动视暴雪的股价呢也是从最高的$84一路下跌，曾经到了39美金，目前报价是58美金。那这只股票呢，也是出现在了我们上个月给 Go Markets 客户的2020年投资机会盘点里，当时推荐的价格呢是54美金。那为什么我仍然觉得 ATVI 有一定的这个上涨空间呢？因为根据公司发布的数据来看，公司旗下所有游戏的活跃玩家已经达到了3亿。这个3亿是什么概念呢？也就是说啊，全球每20个人里面有一个就是他们的这个玩家，并且呢 ATVI 目前的资产已经达到了61亿美金，而它的负债呢只有26亿美金。所以说啊，相对来说这个 ATVI 它的公司的财务状况是非常好的。并且呢，动视暴雪也是在上个月宣布使命召唤现代战争成为2012年以来最受欢迎的使命召唤系列的这个游戏。那动视暴雪还证实啊，截止2019年11月底，现代战争的这个全球销售额已经超过了10亿美元，是2019年最畅销的付费游戏。那此次使命召唤的成功呢，也让我相信动视暴雪在未来会把它过去成功的一些游戏产品，或者我们说的老 IP 搬到手机上，以适应越来越大的这个手机游戏的市场。所以这个对曾经辉煌的动视暴雪来说是一个无限的商机和机会。那今天的内容就到这里，如果喜欢我们的视频的话，别忘了给我们点赞或者关注我们的频道。在新的一年里，我也希望能跟大家有一些更好的互动，所以不妨把你们关注的股票啊放在评论区，之后呢我会挑选几只来做分析和点评。但是当然因为时间和精力有限，我们目前能够覆盖到的只有是澳洲或者是美国的大盘股。那感谢大家收看，我们下期节目再见。